欢迎来到肖恩逛吃 TV 啊！我现在是在浙江的杭州，回到了我杭州的老家啊。现在我在杭州的这个地方叫河坊街，也是杭州的一条古街。那么带你们到这个地方来是干嘛呢？其实我是让你们跟着我来吃东西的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河坊街这个地方，很多的外地朋友来都会到这个地方来打卡。但是我刚才逛了一圈，我发现其实全国各地的小吃这里都有。哎，哪些东西是杭州的，哪些东西不是杭州的，外地的朋友根本分不清楚。所以你们今天跟着我啊，我吃的东西就是杭州的，你不要到杭州来玩了半天，哇，我品尝了好多的杭州美味啊，结果看了看啊，湖南的、四川的，对吧？啊，所以今天你跟着我肖恩就来对了啊，地地道道的杭州的美食，跟我走起。从这边一进来就会看到这么高的一个院墙，这个就是回春堂，他们生产的药叫方回春堂。其实这个地方它并不是说是一个让人参观的古迹，这个地方它是一个真真正正的现在还在给人看病的一个场所。里面其实它是有很多很多的中医，同时你可以配各种各样的膏方在这个地方。如果你有机会到杭州来啊，哎，你说觉得哎呀老子身体虚，你到这儿来试试啊，真的是很多人在这里排队的。为什么我一进来就给你们来看这个方回春堂呢？你们方回春堂没听说过，但是你们许仙白娘子一定听说过吧？据传说这个方回春堂当年就是许仙开的那个药铺。大家也知道许仙当年啊，从药铺里出来夹着把纸伞，一路走到西湖边，对吧？西湖城外第三座桥，其实那个就是断桥，断桥那个地方和白素贞相遇的。其实当时这个地方是杭州临安的城区，你从这儿出去以后到西湖边啊，其实已经是城外了。哎，什么武陵门啊、清波门啊，其实就是几个城墙，其实那时候都已经在外面了。所以那时候的断桥是西湖城外第三座桥啊，是这样。所以这个方回春堂你们可以来参观一下，可以的。许仙啊、白娘子啊，说不定你在里面能碰到呢，有个什么艳遇，对不对？哎，你们又在这里买什么？哎，我们看看糕点。哎，这个是的呀，麻子、麻球。哎，这个可以啊，这个是杭州菜啊。这个20来元。河西手作。那这个真的是，这个真的是杭州的特产。那我们小的时候，这个是没有馅的。对，没馅的呀，它有馅的吗？它有馅的。里面是什么馅？芝麻馅、豆沙馅。哦，芝麻馅、豆沙馅的。我们小麻团是实心的。对，我们是实心的。可以呀、啊，也可以来个呀。对，牛牛，你选你要是哪一种？我也觉得这个好吃。这个就拿一盒好了啊。这个多少钱一盒呀？你这个你箱子还要吗？箱子要的。好，20块，你付吧。那你箱子。不是里面的东西，我怕它碎掉了，你给我再包一下里面，然后外面能不能包外面？啊，这个给我拿一盒。这个拿一盒，哎，好的。20是吧？对，20元一盒。好，好嘞。你是现金还是手机支付？支付啊，手机支付，你给我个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都可以啊。可以。这个再拿一盒。啊，这个再拿一盒，好的。那你不如再拿一盒350块钱，啊，可以啊，那再给我拿一盒别的什么？那个青团好好的呀。然后这个军红膏呢？对，青团或。这个是小时光的了。青苔也可以，青苔也好吃。对，你要吃哪一种？蛋黄吧，里面吃的。蛋黄、芝麻，三种馅儿都有。可以。50块钱我赏您。好。稍等一下。发财了。喏、这个是那个香膏呢。香膏，哎，真的叫香膏呢，椒盐香膏。小时候有的，吃的我一嘴都是粉，是吧？小时候没东西吃的时候，这个可爱吃了。我们那里有。你们那里有是吧？原来那个要大，还要大，嗯。好，这个就不是了。这个大白兔明显是上海的，对吧？这个就不是了。还有大白兔雪糕呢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不是，它现在出了这么一种芥末味啊。大白兔奶茶。小时候啊，爸爸妈妈到上海去出差的时候，带一包大白兔来，真的是整个楼里的小孩都开心。还有榴莲味了呢，我想弄只棒冰吃吃。我是弄只棒冰吧，我弄只大白兔棒冰肯定好吃的。这个多少钱？8块，那你帮我付一下。
大白兔的棒冰，牛牛居然不要，就你不要，你后悔的，我告诉你。我感觉真的很甜的。嗯，好吃，真的好吃，你去试一试。真的很好吃，很浓很浓很浓的奶味。嗯，真的很好吃，不要吃是吧？不要。过来走累了再说吧。哦，真的好吃啊，这么坚守自己的，所以他不会胖。我要是有个人这么在劝我，我早就哎来再来一个是吧？肯定是这样了嘛。所以他们不会胖，饮食习惯造成的。我到这里来啊，南宋胡记，它这里是什么？哦，白娘子就放在这里，荷花酥。其实说真的，这个真的不是我们小时候有的东西，这个不是杭州名菜。现在是说这个东西是杭州名菜啊，我估计是后来的名菜。但我们小时候肯定没有这个传统食物的，但是做的像传统食物，我觉得吃了应该也不会难吃啊。嗯，可以尝一下啊，可以尝一下。白娘子饼、许仙饼，这里面是什么？那个蔓越莓，蔓越莓奶酪的啊，蔓越莓奶酪，对，尝一下。那个是许仙饼，对，这个是蛋黄。哎，我来一个吧。这个名字取得好。嗯，其实真的蛮好吃的，但我们小时候真没有。嗯，这个就是这样的饼，这个现在杭州算是比较出名的一个菜。饼这盒真笑死人了。哦，这一盒他们聚齐了嘛？八海，八海饼，白娘子饼，白娘子饼，白娘子饼，小青饼，许仙饼。那所有的人给他装一个盒子里，108，108，108，哦，108，这样一盒，嗯，对，贵是真的有点贵的，八折，还行，还要你买五盒，我一盒就够了。不是，你买一盒去送送人，108倒也不贵。哎，可以可以可以，那你给我装一盒吧，装一盒吧，装一盒，你送给谁去？我见个人随便见谁送谁嘛，是吧？自己吃也可以，拿一盒吧。汉哥，到这个南京去可以送给南京的朋友。对对对对对，可以，好。反正吧，你在这条街上逛啊，包括我刚才买的这个青团啊什么的，便宜是真的不便宜啊，因为它所在的这个地方嘛，对不对？寸土寸金，它价格是真的不便宜。你说要买很多，买回去我去送人啊什么，你真的没必要在这个地方买。但是呢，你说如果嘴馋啊，我就买个一盒尝一尝，我就买个一点吃一吃，你也不在一个3块5块的了，哎，这里就买一个尝一尝吧。反正这里的味道啊什么呀，它东西啊什么都比较集中嘛，好吃的好喝的都在这里集中了，对不对？再去买呗。老。蛋黄肉松味的青团呢，这个可能跟我们也是一样的，我们也是蛋黄。龙井酥茶，这个妞妞你拿两个是吧？啊，可以。龙井味的，他觉得好吃啊。好嘞，拎着这两袋走喽。像站在这个路口，你就可以看到了，其实这些都不是杭州的东西，这明显的老北京冰糖葫芦是吧？长沙臭豆腐，地名都已经写出来了。张小泉倒是，张小泉是剪刀，他倒是真的是，杭州的。啊，包括什么爆浆榴莲饼，这绝对不可能是吧？卤大肠都不知道是哪里的，拇指煎包都没听说过。好了，我们这里一路过来，又是一个中医馆，胡庆余堂国药号啊，这个就是红顶商人嘛，胡雪岩的，对吧？这个看看这个墙就知道了，富可敌国，绝对牛的，也是在这里的。所以这条路上他出了好多名人，是吧？名人都开药铺子。有。京都武大郎饼，那它明显肯定不是杭州的，但是我觉得这确实有点意思。好，这里是西洋镜，神奇拉大片，这种比我还老了，等于是吧？我小时候都没有这个东西，你要看吗？不要看啊。好，我们走。你看像那个麻辣爆肚啊什么，肯定都不是哦。土耳其冰淇淋那就更不是了，对吧？哦，南宋定胜糕，哎，我们定胜糕来一个吧。哇，新做的，来，我们去看看。啊，这里就是在现做定胜糕，中间放的是什么呀？白糖吗？白糖吗？糖桂花。哦，糖桂花，哦，糖桂花，我们来一份吧。来一份。对。糖桂花、甜豆沙。啊，糖桂花是7块钱，甜豆沙5块钱。甜芝麻心，甜芝麻心，薄荷味，薄荷味是老味道，甜芝麻心我也喜欢的啊。薄荷是凉的啊，对。那我们就来个糖桂花，嗯，然后来个芝麻，甜芝麻心。扫码扫上去。嗯，扫码扫上去是吧？好嘞。那这个是用什么做的？面吗？大米糯米红。哦，大米糯米啊。这种也是老手艺了啊。粉红色是什么东西？正宗老手艺啊，现在年轻人都不会了，我估计。哎，凉的是它，就是放了薄荷。祖传的。嗯，
这样就一个。这个是模具哦，模具的形状还不一样的，有的方的，有的菱形的，一个芝麻的，一个糖桂花的。好的，那这个就是我们的是吧？啊，芝麻的，嗯，桂花，桂花很香的，薄荷，薄荷嘛就是薄荷味吧？啊，这样是把它蒸熟是吧？蒸熟。那么那个糯米本来就是熟的了，嗯，糖桂花的来了。真的是这个传统的手艺了，现在是没人做了。那然后他这样两个就叠在一起蒸了啦，等于是。对对，蒸出来。对，这样蒸要蒸多久啊？啊，一分钟一个。啊，一分钟一个，这很好哎，挺好挺好。那老板呢？上城区旅游送糕达人呢？确实很厉害呢。老板，像这个的话，他最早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是南宋开始的是吧？啊，北宋到南宋。哦，南宋。北宋到南宋。北宋到南宋。宋时南京和定胜糕也随之传到临安，每次岳家军出征作战时，百姓沿途送上定胜糕。哦，所以现在是考试前要吃，对吧？对，人家高考前要吃这个东西，一定胜利，是吧？高考、中考啊，都要吃这个，它的寓意很好。那这上面现在有字吗？没有。哦，这个手工的字在这个盒子上面的。啊，手工的在盒子上面。机器做的，它有在上面的。啊，是刻在上面的，是吧？是单独做的，它就这样。啊，单独做的就是这样。好嘞，谢谢你啊，谢谢谢谢。嗯，好，谢谢，再见。好，拿出来，我们在这里找个巷子啊，我们来吃这个，我不知道哪个是哪个哎。这个嘛，肯定是黑芝麻的。这个肯定黑芝麻的啊，这个是桂花的。你要吃哪个？你要哪个？我来看看黑芝麻，这上面都印着黑芝麻的是吧？对呀。很明确的。哦，这个我小时候可爱吃了。但现在卖的怎么这么贵啊？那没办法。七块钱。你其他地方你找不到。嗯，小时候的味道。这个烤糖，芝麻糖，真好吃啊！这个是地地道道的杭州特色。你们如果有机会来，你别的地方其实说实话还不太找得到，你到商场里啊什么，但在这个地方，总归是有的，就是贵一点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啊！你那个是什么味？桂花味啊？桂花味很浓啊。嗯，这个可以的。看这么多的黑芝麻，哎呦，是啊，你给我留半个。啊，那我们这边就有，那边现多的给你，好吧？跟，你吃吃看，来，我帮你拎。黑芝麻的这个，你看那芝麻都在你那里。是啊。嗯。好吃。就小时候的味道啊。嗯。这个是真的好吃的。就在这个路边南宋定胜糕这么一家不起眼的小店，你们来，你们一定要识货的人一定要来尝试一下，真的，识货的人一定要尝试一下。儿子还是蛮孝顺的，他这里给了我半个。哇，这就杭州了，桂花，那么浓的桂花味，那就太甜了，没有芝麻的这个好吃。但是，一旦有一股浓浓的桂花的味道，就马上会想起杭州，真的。试一下，但太甜了。生光是 TV。从这个河坊街出来啊，你可以简单的穿梭一下。穿过来，如果说肚子饿了，你从这边出门，旁边那里有个高营街，高营街就全是餐厅了，各种各样的好吃的东西就在这个高营街上。啊，我们现在就走到高营街上去。就这里了，河坊街游客中心的后面，它的背面都是吃的。这边就是天星楼啊什么的，戏火鸡肯定就是现在的总店了。钱塘里全是饭店，但我们这个时间不对啊，我们现在两点多，那是吃中饭还是吃晚饭？他们餐厅的我看都不工作了。出门旅游的时间不都是乱来的？这倒也是啊，出门旅游时间都乱来的。钱塘里。文宝食堂，杭州菜。啊，我看到了，炭火神仙叫花鸡啊，什么西湖大白条、糖醋里脊，杭州菜可以进去。有五星级啊，开不开了？看看。哦，还有客人，可以，就坐这儿吧。好，好了，才上来了啊，又是这一道。
白切鸡。我们这里啊，就是我昨天就在说，我们有很多很多的菜呀、啊，其实都是白切的。白切的其实它就是白煮，煮完了以后蘸酱料。这个其实在北方啊，在其他的城市很少见，那么在我们的江浙沪啊、江南这一块很多。那比如说绍兴的小绍兴啊，它也是白切鸡、啊、那比如说上海的什么正鼎鸡啊什么也是白切鸡，那么杭州这里也有白切鸡。基本的白切鸡就是蒸出来以后还要骨头当中带点鲜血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就是说明它蒸得很嫩，然后我们蘸一下酱汁就可以吃了。其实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杭州的菜讲究的是什么？它讲究的其实并不是说它的味道有多么的浓郁，它讲到的是鲜，就是鲜，就是这样。来，我来打。哎呦，来试试看，试试看，味道正不正啊？我们看看。就是这个味道。够不够嫩？主要是够嫩，然后还要这个酱汁调的。非常的地道，这个酱汁是它的灵魂，它是煮一煮的事情了，然后主要是酱料了。小绍兴的酱料据说能够卖1亿呢。好了，接下来是鼎鼎大名的东坡肉，看一看。我们的东坡肉其实说白了就是红烧肉，大江南北其实都是有红烧肉那么一道菜的。其实很出名的有一道湖南的好像叫毛氏红烧肉是吧？但是在杭州的这个红烧肉跟他们都是有一个差别的，都是方方正正的切成一块一块的。这个它得有个典故，就是原来西湖啊，就是钱塘江啊那边啊，经常这个水漫进来。然后呢，那时候苏东坡是在杭州当官嘛，然后就建了一个非常出名的一个堤坝，就现在叫苏堤啊，苏堤春晓，对吗？也是西湖十景之一。哎，他建了这个堤坝以后呢，就防止了水灾。当地的老百姓呢，为了感谢他，就各种各样的肉拿到他家去。那么他当时那些老百姓家里也不富裕嘛，苏东坡就让家里的人把这个肉每一块都切得方方正正的，把它炖出来分给老百姓。这样的话分得比较公平啊。不要说啊，它这块大了，我这块小了，是吧？它全是切的，你看都是这个样子的，方方正正的一块一块的。所以我们自己家里在分的时候也不会打架，是吧？然后它肥而不腻。你好，你来了。好多。好了，又是一道杭州名菜——油焖葱笋。好嫩。我在泰国最想念的其实就是这一道菜。泰国其实也有笋，但是泰国的笋呢，它都是做酸笋，因为它如果说是做这样，我尝试过会苦的。所以我们杭州这边的春笋真的是特别特别的有意思。我们每年有两季笋，一季是春笋，一季是冬笋。春笋我们会用来把它炒出来，炒成油焖笋。然后冬笋呢，一般我们来做老鸭煲啊、炖排骨啊、炖什么咸肉啊，是这样子。所以你如果但凡是清明时节啊、清明前后的时候，你如果来杭州，春笋刚刚地上冒出一点头的时候，就把它采下来。这一道菜你一定要尝试一下，这个你在其他地方还真的不一定能吃得到。又一道特色菜啊，又是笋是吧？我们其实杭州人跟熊猫差不多，就是爱吃笋。现在这个季节就是吃雪里红，吃笋。然后咸肉，我们是每一个菜里面其实都是可以加进去的，它就是掉鲜味的。我已经说了很多遍了，杭州菜没别的，就是鲜鲜鲜鲜鲜。重要的事情说八遍是吧？鲜乘以八。好了，吃完了，心满意足。一共是280元这餐饭。其实我觉得在杭州这个价位也不高啊，毕竟是在这么一个闹市里的景区里，对吧？这个价格其实也不贵。关于说它的这个菜的杭州口味菜，我们点的几个都是杭州菜，但是肯定是已经创新了，不是老底子的味道。但是呢，创新不代表不好吃，对吧？吃味道还是蛮好吃的，对。对，那个好吃，那个菜真好吃。那个跟我们以前吃的这个味道是不一样的，但是它创新了以后，这个味道确实是可以。行了，那么今天的节目就先到这里了，我要坐地铁回家了，接下来啊，国内逛吃逛吃逛起来。